读本好书，听段故事。大家好，我是李潘，欢迎收看我们特别为教师节制作的系列节目《师恩难忘》。有这样一个小女孩，她特别的贪玩淘气，考试成绩不及格，唯一造的最通顺的句子就是：只要一写作业，我就头疼。然而长大了以后，她却当了大学里的文学教授，还成了一位女作家。她就是山东大学的教授马瑞芳。她在中央电视台百家讲坛讲的《马瑞芳说聊斋》很精彩，深得观众的喜爱。在马瑞芳的心中，有一位让她终身难忘的老师，正是这个老师啊，用她的生命改变了那个不爱学习的顽皮女孩。那么这个老师是谁呢？今天我们就一起来读一读这一本由山东画报出版社出版的老照片，去看一看马瑞芳和他的老师的故事。59分，我瞅着带回家的试卷，心里直发毛。我纳闷儿，老师怎么这么吝啬，不肯多给一分？死磕子！娘见了那59分，顺手抄起扫炕的笤帚，你就只管出去疯吧。我仓皇出逃，跑出了大门。这是一条青石路，一出门我就惊喜地看到一辆洋车，在我们这个小城罕见的自行车。我马上忘了后顾之忧地跟在车后边跑，几个小伙伴也马上跟在我后边跑，一起盯着车轱辘。进去吧，进去吧，进去了，哈哈哈！自行车轱辘滑进了两块大青石间的缝隙，我兴奋地满街乱跑，招呼更多的小伙伴来看歪倒在地的洋车，碰掉了李大爷的拐杖，踹脏了王大娘的鞋，有个人端了饭碗从饭铺里出来，也给我一头撞进怀里，啪！响声清脆，饭碗落地。完了，它已经成了两半，白花花的米粒儿撒了一地，砸了人家的饭碗，外加那59分，我今天是在劫难逃了。我垂着头等着饭碗主人的呵斥，泪水一个劲儿地往下流。多脏的小脸啊，你想用眼泪洗干净吗？我听到唱歌似的问话，同时一只白嫩柔软的手擎了洁白而带着一股清香的手绢擦拭着我的泪痕。你的作业写完了吗？是刘老师。满天乌云消散，我撞的是我们自己的刘老师，一个简直也还是孩子的老师。他是江南人，皮孩子们都叫他南蛮子，他把暖和念成软和，将米饭读作米饭，逗得我们直乐。不过呀，我们都喜欢他，因为他从不训人，还因为他长得漂亮。作业嘛，写了。我嗫嚅道，我不是胡乱在石板上划拉上了那些个生字儿。那造句呢？刘老师笑了，细瓷般的脸蛋上浮现出两个圆圆的酒窝，又造出一个非常通顺的句子啦。只要就……我乐了，这是我的过五关斩泥人儿。有一年吧，我造的句子只有一个是通顺而合乎语法的，那就是只要就造的。只要一写作业，我就头疼。造句嘛，我家的电灯给哥哥姐姐占了，我这还没造呢。我强词夺理地说。那到学校来吧。刘老师轻声慢语，用平等的商量的口气说。说来也蹊跷，我偏偏不怕那些呵责之声不绝于耳的老师，可就是受不了刘老师的莺声燕语，那简直是军令啊。虽然我是多么想继续在街上疯，
虽然现在我并不是刘老师给我们上课，我还是得按他的话去做，到学校里去，简直是鬼使神差一般。每天晚上都有一大批学生在刘老师那儿上自习，先呢是在他的闺房上，后来学生多了，他就把自己宿舍的电灯拉到教室里，每晚如此。那些顽童们家里没有电灯的，或是既没有电灯又没有灯油的，或什么都有就是没有写作业的耐心的，都给刘老师招揽了来。然而有一天，当马瑞芳回家取了书包，在去学校刘老师那儿的路上，发现整条街的气氛有些不一样，人们惶惧不安，交头接耳。哎呀，这电厂怎么搞的？中药店那个老头一摸开关就……哎呀，还有啊，我一边听着这些莫名其妙的话，一边往小学走，走到教室廊下，我吓愣了。刘老师躺在冰冷的地面上，人们告诉我，刘老师被高压电打死了。他从宿舍往教室拉电灯时，正巧电厂的人送错了电，把高压电送到民用线上了。刘老师死了，我不相信，他那温软的手刚才还摸我的头来着。你们莫不是在编瞎话，甭在那儿嚼舌根。我擦擦眼睛，再往地上瞧，刘老师静静地躺着，双眼紧闭，浓密的长睫毛扇面一样，小巧的红唇微微张开。我仿佛又听到他的莺声燕语，到学校去吧。我觉得自己马上就要哭出声来。哎，记住这血的教训吧，因为没有文化科学知识，这电厂才出这样的恶性送电事故。被我称为凶神的老师语重心长地对我们说，我记住了这句话，牢牢地记住了这位专给打59分的老师的话。奇怪的是，他那些声色俱厉的教训，我反而没有记住过一句。我要好好用功了，为了长大后不再出电厂事故，为了我们的刘老师。从此我坚决地把59分抛在后边了。岁月如白驹过隙，5年、10年、15年，直到我可以把59分倒过来打在我教的中文系学生的古典文学试卷上。在今天呢，电灯对于我们来说是再稀松平常不过了，但是在那个年代，电灯却是如此金贵。为了让孩子们能够晚上得到灯光的抚慰，为了吸引学生们到学校来学习，一位花朵般绽放的南国少女献出了生命，燃尽了自己最后一点光。但是她那温暖的抚摸，温柔的莺声燕语般的话语，却伴着一个小女孩，照亮着她成长的路，一直到成长为一名大学教授，来继续着她的刘老师未完成的使命，教书育人，播种桃李。这个哀伤但却非常温暖的故事，传递着爱的教育，那生生不息的力量。好的，感谢今天和我们一起来读马瑞芳和他的老师的故事。明天同一时间，咱们再会。